你们知道像这种一般十几件、几十件轴类的这种加工工装是怎么去做吗？那比如说这种轴类都是十几件、几十件的，那我们肯定是优先考虑用虎钳装甲，用批次装甲。当然，你也可以用其他方法，一样可以的。那这次周公分享一个小小的经验给刚入门的同行啊，希望对你们有用。那些大神不洗勿喷，也可以在评论区发表一下自己的好方法，谢谢你们。不管是以前还是最近，公司也是进来一些小师傅吧，可能能力不是太好那种。然后我发现他们搞这个轴类工装的时候，用虎钳装甲的时候，都犯了2个很致命的错误。什么致命的错误呢？首先，我们这种轴类啊，这种腰槽一般都是有公差的，虽然有10个10，但是毕竟是公差。然后他们做工装的时候，这2个虎钳口啊，就这虎钳嘛，我们是换成铝的虎钳口。然后呢，他就在虎钳口拉2个台阶，拉2个台阶是没问题，但是他拉的太短了，看见没有？这个整个料都掉下去了。我们是要做金尺寸的，所以你这个料掉下去会导致不稳定，这个尺寸会导致这个25这个尺寸不稳定啊。所以说这个工装是不能这样做的。然后还有其次就是你看这个圆的圆心在这里，然后你看这虎钳再比它高那么一点点，我们这个是铝料虎钳口啊，然后呢，你用力压，它会往那边翘一点，往那边翘点，然后就很容易去打飞机了，做着就打飞机了。所以犯了2个致命的错误，一个就是这里拉的太短了，这个位置拉的太短了啊，一个就是这里也是太矮了。那我们怎么去改善这个工装呢？好，我们看一下，我们这样去改善这个工装啊。首先，这个里面的虎钳口，我们把这个台阶拉长一点，让它垫过这个轴类的圆心，也就是让整个轴垫在这个虎钳口里面，因为这个虎钳口是不动的嘛，这里是不动的啊，这里才是动的啊，垫在整个工件垫在里面的轴心，然后呢，它这个25.1就好保证了啊。其次就是我们这个高度啊，钳口拉的台阶高度啊，那一定要比这个圆心高个几个毫米，高个3、4、5个毫米最好啊，这样就能压得稳一点了。这就是一个入门级的小经验，相信在自动化装配件里面啊，很经常都是用到这种方法的。一个小的经验分享给刚入门不久的同行啊，不洗勿喷。